澳大利亚个别政客出于一己之私利，热衷发表煽动对立、渲染战争威胁言论，这种做法极不负责任，注定不得人心。他们才是真正的麻烦制造者。我注意到，很多澳大利亚国内民众也在社交媒体上表达了不满，认为这种煽动性言论骇人听闻，极为疯狂。中国始终是世界和平的建设者，全球发展的贡献者，国际秩序的维护者。中国的发展是世界的机遇。作为一个长期受益于对华合作的国家，澳大利亚鼓噪中国威胁论，既不符合事实，又很不道德，终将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。我们奉劝澳大利亚个别政客摒弃冷战思维，停止发表不负责任的言论，多做有利于地区和平稳定的事情。